大家请进，这样，这是我的小小的小房子。来，首先这个，因为为了节省空间，你看这地段很贵，所以每个空间都要利用。这是我的厨房啊，所以这个布盖起来是因为它是灶，所以我们就说开门不见灶是一个风水，所以把它遮起来。然后因为我喜欢做菜，所以厨房对我来讲是使用率还蛮高的，看我的这些调味罐就知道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的这个画，我很喜欢的这幅画，让我觉得色彩很鲜艳，至少让我觉得人生是彩色的。然后接下来我的客厅其实就是最大的这个特色，就是它的视野还不错。然后因为这房子小，所以视野要好是很重要的，因为它高嘛，所以视野比较好。然后最重要的是我的客厅是没有电视的，因为我不太喜欢看电视。这个大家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电视演员不喜欢看电视？这就很重要啊。然后我会有一个镜子，大的镜子，因为我的客厅比较小，所以镜子反射的话，空间感会大一点。然后接下来就介绍我的浴室啊，我的浴室其实是把所有功能性都塞到满满的哦，你可能无法理解我塞了什么东西进去，所以你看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怪这样。来，当然它是干湿分离的，就是淋浴区跟泡澡区。然后这是我的梳妆的地方，重点是我的那个冰箱躲在这里啊，冰箱躲在门后面，所以一般人不知道我家冰箱在哪里，原来是躲在厕所的门后面，因为实在是没有地方放，它找不到地方放。接下来是我的小小的酒柜啊，但酒都被喝完了，被朋友喝完了，剩下一些啤酒。然后这是我个人的小嗜好，我喜欢把发票折成像意大面一样，然后一根一根的，抽奖都感觉像抽到奖一样。那这是我的这个书房。有时候在那边看看书啊，或者是吹吹我的乐器。朋友来的话，把它放下来变成一个小房间。然后我的投影机布幕把它拉下来之后，就可以变成一个完整的空间，是隔间的房间。然后接下来就看我的这个卧室啊，我的闺房这样。我卧室也是都是绿色系的啊。最大的这个值钱的东西就是这幅画，这幅画是村上隆的画，买不便宜。然后通常是床头不对窗啦，但是因为我实在太小，因为我衣柜放的位置在这边，这是我的衣柜。我衣柜的衣服非常少，因为我已经不当艺人很久了，所以我就是老实。我已经不当老大很久了，我大概2年会丢一次衣服，然后我的抽屉都是透明玻璃，这样才看到我那个柜子放什么东西。那我床单也是绿色的，就是有时候我会在那边打打电脑什么的，大概是这样。那虽然很小，但是功能是蛮齐全的。主要是因为它的单价太高了，所以买不起太大的。那我觉得一个人住是蛮舒服的，但是就是说，如果要是一个家庭的话，可能就很难。所以这是为什么我没办法成家的原因，房子太小了。Welcome， 欢迎，掐进。好，这个是我的新家，然后我非常喜欢它，因为你看，你一进来其实是非常的狂大。我把我所有的本来的墙壁都打掉了。
，See， 我真的是女人。这个是我的客厅，然后我做这个沙发，然后我还蛮喜欢的沙发。但是overall我这个感觉是还蛮自然的，我用很多木头啊，然后还有水，你看我的地是水泥做的。然后其实我觉得我家最主要的特色是它真的是完全开放式，所以从客厅到我这边，这个是我的房间，我在这边睡觉，这个整个都是。你看完全没有墙壁，那当然如果要隐秘一点还是可以把这个门拉起来，然后，这样就可以好好的睡觉。然后呢，从这边一样没有墙壁，我就到我的书房，这是我的书房，跟我拉小提琴的地方，我会在这边练小提琴。然后我还蛮喜欢我这边，因为有很多采光，其实这边的光线它还蛮不错。好，这样可能太亮。我会早上的时候在这边做运动啊，这边有一个运动区。本来的主卧房是这里，我把我整个主卧房变成我的衣柜，所以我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衣柜就在这边。然后基本上我所有的衣服，不管是冬天、夏天，然后凉装啊什么什么，反正所有的衣服都在这边，所以还蛮方便的。然后再来呢，是一样没有墙壁的地方。好，这个是我的浴室吗？快点走！你可以把门整个都锁起来，这样，然后有一个很大很大的空间，可以还蛮舒服的。我还蛮喜欢大空间啦，所以我不喜欢被绑住，所以有一点像在一个，我希望有一点像一个饭店，但是同时也像我德州的家。然后你看，连这边都很大，这边应该可以塞差不多7个人吧，而且还有那个 rain shower， 所以还蛮方便的。我刚才我们发现那个你的牙刷只有一支，不然呢？我当然只有一支啊。现在是 single 吗？现在是 single 啦。我设计空间的时候也没有特别想说这个是要为了其他的人，我真的是完全100%为了我去想我要什么样子。好，看一下前面，看看左边。这个枕头是已经32岁了，其实里面有一点点脏啦，但是我还是会洗。然后以前小的时候就是把它当枕头，然后现在我睡觉的时候是这样，就盖眼睛，就当眼罩。然后我只要出外景，我一定会带这个，所以我不管是在哪里，我只要有枕头，我就可以睡觉。所以这个也是让我在出外景的时候可以有一点家里的那种感觉。18岁以下的先闭眼睛，拜托。我等一下要介绍的是我在印度买的一个吊饰，然后我要先介绍这个庙，它叫 Konark， 它其实是一个很神的古董的庙。然后它呢是那时候在打仗，印度都在打仗，然后他希望民众是多生一些小孩，所以它的庙上面都会有这一类的雕刻。也不是因为我想要生小孩，但是我就觉得，既然在印度这么传统的一个国家，然后还可以有这么的开放的一个有庙，是让任何的人都可以去哦。然后有像这样子的一些雕刻在上面，我就觉得还蛮冲突的，然后我就很喜欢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一组。所以如果你想要生小孩，欢迎你来到我家，在这边拜拜。那还有旁边的那个钥匙圈哦，对，然后钥匙圈这个是在巴厘岛买的，然后巴厘岛到处都是鸡鸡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而且是很多鸡鸡，然后我朋友就很搞笑啊，他们就觉得我很适合买小鸡鸡，不知道为什么，
所以他们就帮我买这个钥匙圈，但是我很害羞，还没有用到它。但是我发现它有一个很好的功能啊，然后曾经有这样子去用它过，它很会按穴道，所以比如说你的脖子酸，其实你真的可以把它这样子去按一下这边的穴道，哦，这边还蛮舒服的。或者比如说你头痛，你可以稍微按一下这边。所以对，这是我的按摩棒。然后什么？按摩棒？哎，这不能乱讲。哦啊 OK。按摩棒是另外一个事情哦。这个是一个 shot， 然后这个很好笑，比如说就是我又不太喝酒，但是我就觉得这个很好笑，是你可以拿来喝酒，这是在美国买的，然后你喝完就干啦，然后hello， 就有一个鸡鸡在看你。好，我很喜欢收集一些有的没有的微博，然后这只它很可爱，它没有错，它就是抽卫生纸的一个雕像。其实一开始我看到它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在菲律宾一个当地的原住民的吊饰，然后我很喜欢，然后我就觉得大头啊，然后还有就是有一点像台湾的原住民，所以我特别对它有一种感觉。然后那个老板娘就突然跟我讲说，它其实真的是抽卫生纸的，我就马上就买，而且不贵，它真的才1500左右台币。然后主要麻烦的是，我们还在出外景，所以我们就到处把这个木头的扛来扛去，然后要上飞机也是把它扛来扛去。我下面这一区，主要是从非洲啊，这个是夏威夷，它是一个舞者的，一个武器，跳舞的武器。然后这个是我们去肯亚的时候，我跟我爸爸妈妈也一起去，然后其实我们是出外景。然后我们就看到真正的3只的长颈鹿，真的很可爱。然后我就买跟他们一模一样的。其实这个也不是那么贵，这个不到3只，其实这个有贵一点点，这个超过3000块台币。然后这2只是它们是一对，它是从南非South Africa 买的。然后我就觉得还蛮可爱的，做的这么细，其实真的是蛮厉害。然后这个是一个陈建年帮我画的，也但是很厉害，他很会画。你去兰屿的时候？去兰屿的时候，对，然后他就送给我，然后后面有他的签名，我很喜欢陈建年，所以他这张我也非常非常的喜欢。3-7年前，这是我们去拍他的时候出风台湾应该有4-5年左右。然后就很简单了，但是我觉得还蛮可爱的，而且其实也有台湾的文化在里面，所以我很喜欢。然后这只是 Fiji， 它应该是要放在墙壁上，然后它其实也是辟邪的，或是放在门口，然后它是欢迎你，但是也同时在吓你说，如果你要在我家里做坏事。你要小心一点，因为它是一个会保护家的。然后我也特别喜欢它，因为你看，有没有发现它的脸上就是一个大乌龟，所以这个也是在 protect。这个是 protect， 然后这个是就是有点吓你，但是也同时是欢迎你。如果你是好人，你欢迎；如果你是坏人，你要走。欢迎。有的时候你也是好人，有的时候你很烦的。